当纳兰嫣然带领禁军包围王府时，元宝在短暂的惊愕之后，火急火燎地将消息传递给了秦王。爷，不好了，王府被禁军包围了。本王的王府乃本王最后捍卫的净土。好你个夏雨，连老谋深算的先皇都不敢贸然打王府的主意，你个乳臭未干的小子却如此不知天高地厚。爷，率领禁军的是纳兰将军。纳兰嫣然？纳兰嫣然为何会来？他心知肚明。秦王来到王府大门口，谁见你的狗胆，竟敢来本王的府邸撒野？末将今日前来，并非有意刁难秦王府，而是王府里藏着一位细作。末将身为大夏国的栋梁，当以天下子民的安危为己任，剪除细作是末将的本职工作。如果本王今日不让你进去呢？他只要想到那个命运多舛的丫头，因为没人依靠，自幼吃不尽的苦头，心里就油然而生出新的愿望。从今以后，自己护他。末将之后请出皇上的圣旨来，王爷是要抗旨不尊吗？元宝的心立刻提到了嗓子眼，对方毕竟是皇上，王爷若是抗旨不尊，真是冒天下之大不讳，人人得而诛之。要搜便搜，搜完赶紧滚。纳兰将军包围玉衡院时，韩芝和春夏秋冬五个丫头刚刚忙碌完毕，正站在屋檐下小憩。